对不对电影公司，我叫佩珊。嗯，你好。你好。然后这是我的好朋友 Carrie， 他是那个恒星基金会的。是。那我们就是今天这次来想拜访你，是因为我想要做一个关于电影的 project。 那这个电影呢，是因为起源于他们基金会。我在2019、2020这两年，就是有跟恒星基金会的人去屏东的偏乡去做一个像是客服的活动，就是暑假的一个培训营这样子。那就认识了当地的一些小朋友，偏乡的小朋友。那他们虽然说是一个在一个资源很贫乏的地方，可是他们在足球这上面是很有兴趣的。然后他们学校，我上网查了一下，是母林国小。那他们已经其实跟另外一个学校合并，因为他们学校人数实在是太少了，所以但是他们还是在原本的校区，就变成一个分部这样子。其实他们的足球队曾经有提到国内的冠亚军赛，就是还蛮厉害的小朋友这样子。那我们那时候有一个课程，就是让他们捏黏土，然后就一个小朋友就捏了一个他自己的样子，然后头上顶着一颗气那个地球，他就说他要踢进全世界。然后我就觉得哇，这个很感动我这样子。然后我们电影公司其实在几年前有去过南美洲，然后有去巴拉圭跟巴西，所以我就是对于也有去看当地的足球，所以我对于这个足球就是有点想说，我是不是可以用这个电影的方式来拍这个偏向小朋友他们在踢足球的这些故事这样子。这是我的一开始就是我的想法。然后我就查了一下，我发现其实很多南美洲的足球明星，他们其实都是80%都是从贫民窟出来的。其实他们也是在一个比较资源比较匮乏的地方，然后但是因为足球是一个比较不需要成本的球类的运动，所以他们可能也没什么活动，所以他们就是踢球以兴趣，然后当成梦想，然后就是可以帮助他们改善他们的生活这样子。所以我的想法就是想说也拍一个台湾的偏向小朋友他们学习足球的一个过程，然后他们有他们的梦想，他们期待能够去做什么，然后我希望能够把台湾这边跟南美洲这边能够做一个，就是在电影里面就是可能让他们小朋友也可以去南美洲这边，或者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方式，就是初步的想法这样子。然后我想听听看中文的疫情过了吧。对，现在要怎么出国踢球，现在应该没办法。对，但是我知道其实台湾在足球这方面是比较没有那么盛行的一个运动，虽然说大家很喜欢，对，台湾并没有一个职业的足球的联盟。然后其实很多家长也会担心说，那小朋友这样子踢足球长大之后好像也没有一个出路，就是跟一般南美洲他们这边踢足球，他们就说他们只要一成名了就可以改善带来一些事，就是我们这边可能就是篮球吧，或者棒球。篮球或棒球。对，那所以为什么你会对足球这么有兴趣？因为就是他们小朋友就是踢足球这件事情，让我觉得其实是一个蛮新奇，而且他们是真的还蛮热情在踢的。那其实拍这个是想要，我想要拍这个东西是想要能够让大家能够对于偏乡的这件事情，资源匮乏或者是他们的一些生活的文化，或者是他们的一些社会现象，来就是算是做一个一般人不太了解，我觉得啦，就是可以让大家也可以看得到一下。因为我觉得一部电影能够改变的事情实在是太少了，但是至少能够让他们知道说啊，有这样子的事情的这样子的想法，对。你要补充这个一开始的，他其实不太，他也是第一次听我讲这个电影，是这样，对对对，但是是他鼓励我来跟您讨论的，因为我是你的粉丝，我读了你很多的这个评论，你的演讲，对，因为都很公开的，对，那我的第一个想法会想到请他推荐，就是如果他真的要整个剧组带到国外去，那他可能需要公部门的一些合作，如果他没有这方面的资源，在疫情期间的话公部门合作也没有用。对，但他可以听听你的建议，之后如果他要很多次都要
如果整个疫情过去的话，也许 对要 prepare 让他可以。那因为我知道你在各个十二个公部门，就是你是一个桥梁，各个部门你都可以做一个联系，然后你也知道他如果真的需要找资源的话，他可以去，就当然可能是文化部啊，或者策院啊，对，就是可以协助他。那是我觉得这是他想拍片的一个梦想。我觉得你很鼓励任何你想要做的事情，你都去玩。就是从即便很小的，你都可以慢慢去把它慢慢呈现，但它需要一个过程。所以想说，他直接跟顶尖的你聊一下。有过那个群众募资的经验吗？或其他就是那种群策群力的？没有。好、OK。所以你觉得这可以？因为像那个魏德圣导演他的那个台湾三部曲，那这次可以说是几乎是在群众募资平台他是曝光度最大的一个专案。那我们现在也发现说，这种有社会意义的这些专案在台湾啊，比起其他国家来讲，大家愿意去投入资金，而且一旦群众募资他投入资金就绝对不会想要你失败嘛，就会帮你有很多的 connection。 那这个比起公部门，这个我们还叫社会部门好了，社会部门的串联的能力是非常强的。那如果你的这个想法也没有获得那么多呼应，那或许反过来也讲的意思就是说，你可能需要周转去再挑一个社会更认同的一个题材。对，所以就是常常这是先期的这些想法一个算是试金石吧，啊，这样子，所以才这样子问。对，但听起来就是就是这个题目现在如果他要跟国外连接的这部分听起来像是必要成分，对不对？就说是你的故事的一环。对 OK、就是可以让它一个比较特别的感觉这样子。但是我其实有跟几个比较有可能投资的人 pitch 过这个 idea。 对，但是他们其实是跟我们说他觉得像去南美洲的资金实在是太庞大了，因为毕竟一个人过去跟一组团队过去就是有差别，而且他在当地的花费所之类的，然后再加上就是因为其实最近足球最风行的地方是在大陆，因为那个习大大喜欢就是足球，那其实他也拉拢了很多像甚至巴西很有名的足球员都在那边，所以他们就是说是不是可以不要去南美洲，而是去大陆这一块，因为那边有偏乡。对，那边也有偏乡，但是因为其实我觉得台湾历年来的就是台两岸合拍片的效果其实都不是那么的好，而且我觉得其实台湾民众好像也不太能够接受这样子的，因为毕竟这边资金进来，一方面我是怕就是他们的如果太过强势会把这个整个电影的方向给改了，或者是说就是比较没有那么保有它原本的样子。这个我们都了解的，因为那边的言论环境比较特别。对，所以其实就是我就是这是也是我自己在挣扎的一个部分这样子。然后我想听听看政委的想法。我觉得就是现在疫情期间很难讲说到什么时候才会变成这种航空的成本又降下来。现在不管是时间的或者是检疫啊，或者是说不定你到了那边发现那边封城了什么都不用拍，对不对？这些都有可能嘛。那这个从投资人的角度来看绝对会觉得风险太大，是这个是一定的。是，对，那所以我会觉得现在来估这个风险值是对你不利，因为现在估一定高估。对，所以我会建议说是不是有可能先把其他的部分就是跟国际旅行无关的部分先把它对这部分先可能像魏导他之前也会拍一个大的像那个 City Ballet 之前先做一个前导嘛，或者预告啊，或者一些准备性的一些工作。是，那这些工作或许它本身就已经可以是一个短片或者是一个好像募资平台其实都会需要一个 trailer 嘛。对，那这个 trailer 你就可以先去看看大家对这件事情的想法如何，这样就比较不会卷进就是疫情或国际的您刚刚讲的这种现况里面，那就纯粹是关于这一个地方的事情。那我觉得这个是对你来讲投资也比较小的，对，那对投资人来讲如果真的市场不喜欢，那这个一分钟的短片说不定100万以内嘛，对不对？那这是大家可以吸收的这个成本，但是你一旦剧组飞出去那就没有办法停损嘛。是，对，具体建议是这样。对，那很多我觉得如果你是想要有示意图什么，你可以用 CG 做到嘛，现在 CG 成本非常的低啊。 对好，那你觉得方向可行吗？就是足球的这个议题
嗯，就是不讲拍摄的时机、制作面，而是一个市场。我觉得就是要等那个时机，因为足球在台湾就是你要看，好比像有大型赛事，或者之前有过一些梗的时候，它会热一下，热一下这样。对，那其实这跟像好比像说之前我有帮忙协调电竞的事情，也是类似的，就是说每次发生一个梗，哎，那一年就是电竞元年。对，但是如果没有协调好，哎，又下去，对不对？那现在当然。因为电竞它已经被定义成我们运动产业的一部分，所以这个就比较不会需要等梗，但是现在足球情况就有一点像是十年前电竞的那个情况，就是说当然在意的人很多，而且关心的人也很多，而且在其他国家也很蓬勃发展，但是在我们这边并不是一个通念，好像说就是一定要往这个方向去发展。那甚至很多小孩会觉得说，哎，棒球或者篮球也不错啊等等，所以它不会变成一个好像那非这样不可的这件事情。所以我会建议说，如果你的目的是要让大家更了解到偏乡的实际面临的状态，也许从这个角度去切，而足球只是一个梗。那这样子的话，大家只是好比方花一分钟愿意了解这件事情之后，那可能最后的那个导向其实是就是跟那个地方有联系的人，就是在日本地方创始人，他们是说那个一个地区的关联者嘛。就是说并不是说他住在那边了，也不是说真的在那边创业，但是就是说他一周说不定会想到那个地方一两天，说不定他在有好比像卫星办公室或者说要办一些活动的时候会想到那个地方，或愿意把自己的品牌跟那个地方品牌联系起来等等，那这些都是地方创生的工作。那足球等于只是一开始的那个梗，但是实际上你还是要联系到那个地方其他的特色。那所以就是不是以足球作为品牌，而是那个地方作为品牌。那样子的话，我觉得就是从各方利害关系人的角度，他愿意投入的风险就会最小，因为他本来就在做这件事，他只是透过二地局啊等等的方式，现在有很多讲法什么是抓住像风一样的人啊等等，就是本来他就没有在特定地方，但是透过你的作品，他对这个地方产生感情。那这个就比他对足球产生感情，然后再认识这个地方。你这边如果是有十万人的话，这边可能会有100万人啊，就是对于这个地方愿意用别的方式联系产生感情。是，对，所以这会是我目前的建议了。那未来当然等疫情过去，或者等国际关系，或者等足球忽然之间不知道为什么又变成一个梗的时候，那你这一块又可以再放大。好，了解，谢谢你。我觉得好，你好，请问你问好。你好，你今天只有一个问题哦。就是啊，可以问好几个。我们时间还够的。学很厉害，还是爸爸妈妈教你让你变得厉害？我觉得都有啊，因为我爸妈教我的，尤其我爸爸他教我的就是说，不要去盲目的相信标准答案，特别不要相信权威。那包含他这句话也不要特别相信，对，他邀请我就是自己去做判断啦。那我觉得这个比起就是很厉害的标准答案来得更好，因为有一些事情像我们刚刚讨论这件事情，它是没有标准答案的，各种做法都对。那这个时候如果能够自己去探索出，哎，在这十几二十种可能的方案里面有哪一些是我们可以先做的，有一些说不定别人来做更适合呢等等，那这个就不是你自己很厉害，而是一群人可以一起很厉害。那像这样子的做法，我觉得是我爸妈很小就教给我的，这样。好，谢谢。就这个吗？没有吗？好，那换妈妈了。我想，其实听了很多演讲，我想到，照你现在你的人生的排列，如果有三个最重要的事情，你会你什么是你现在觉得最重要的？对，现在大概就是就是创新，然后包容，就是或涵容，然后永续，这三个是最重要的。那创新我想不用特别解释，因为我们就在社会创新实验中心。对，那 inclusion 对我来讲就是要让目前没有发言权或发声权比较少的朋友，刚刚提到的偏乡的朋友，或者是对3C 产品不是很熟悉的长辈，或者是年纪相当小还没有公民权的小孩，或者是在我们这边可能因为语言的关系参与权比较弱的，像移工等等的这些朋友。那传统上面民主制度是有票的人讲话大声嘛，那这些朋友如果没有票或者平常不会去投票，那相对上来讲讲话就比较小声。那我们如何透过像开放政府国家行动方案这样的做法去确保说本来没有发
声权的朋友也用各种各样的方式可以发声、嗯、那我觉得这个是目前另外一个 priority、嗯、那除了创新跟 inclusion 之外，另外一个就是永续。那永续就是讲的更广了、啊、就是还没有出生的世代我们怎么样为他们发声，怎么确保说我们现在做的事情是往后代存款，不是向后代提款、嗯、那这个是时间尺度又更长一点。这样可是这些是 for、嗯、这个国家政府，这是 for 你自己。嗯，不过如果整个星球都好的话，那当然我也会跟着好。对，因为你自己有没有想要创新？嗯，但因为你现在的身份，觉得你没有办法去做的一件事情，有吗？我现在身份是很斜杠哦，所以我一方面是当然行政院政务委员，但是我也同时在跟三个国际的社会创新团体创业嘛，所以其实我用这个身份不能做，用那个身份还是可以做，所以没有这个问题。哇哦，这是一天只有 24 hours 的，你怎么可以用这么多时间？你又说每天要睡八个小时，所以你睡到16个小时。对，没错。睡八个小时，这样子办公就八个小时。对啦，那你还要，那你另外八个小时早餐？嗯，就是可以做自己感兴趣的事情。因为我们现在其实只有周一到周五，然后每天八个小时是在我行政院的工作上，但是除此之外我还有在很多社会创新的组织服务，那所以就是我的业余的时间就是在这些地方，那也包含像网络上的一些社群，好比像说G0B 临时政府，那他们也有很多办的活动，那这些活动也会用好比像我在维护的一个试算表叫做 EtherCalc 来当做他们的这些资讯的集散地。那我们刚刚就是在你们进来之前我还在帮忙修上面的一个问题等等，所以就是在工作的时候抓空档，那以及下班的时候有一两个小时的时间大概透过这样的做法。那你的 family time 呢？一样啊，就是像星期日我都会回淡水嘛，就是跟我的父母亲啊，或者是他们的父母亲啊，现在就是两位就是爷爷跟外公，前一两年陆续登出啊，那但是就是阿妈跟外婆还在，所以会回去陪他们这样。那如果没办法回淡水的话会视讯。哇，真的很忙耶。那你有休息时间吗？有啊，一天会睡八个小时。我说真的是有点像没有空的时候，就什么都什么都不做的时候，睡前了。好，那另外比较巧，就是在台湾，因为我知道我们现在政府要走绿能，对。那你台湾的这个地理环境，到底是风力发电好，还是太阳能电比较好？当然就是小孩才做选择啊，大人都有。对，但是我们两边都，就我就说，你台湾的地方，一个是。当然离岸风电有离岸风电的优势嘛，风场等等。对对对。那但是太阳能尤其是分散式的太阳能，它容易铺设而且成本低。对。那再加上好的储能技术，这是另外一块，就是把尖峰的这个负载可以用离峰的时候储的能来给。那这三个加起来是比较完整的拼图。所以并不会说致力于什么样，因为就世界各国都有他们的各个的优势。当然当然。对。当然我们风场当然是一个优势，没有错。所以就不会盖核能嘛，对。这个倒我觉得未来啦，就是像也有一些像什么核废料发电这样的技术，因为大家比较担心的是核能的事故，但是如果是核废料发电的话，它基本上发生事故可能性比较低。对，所以我觉得这也是大家在讨论的，就是说是这一代的如果让大家不安心，下一代说不定大家会比较安心等等，那这些都是可以讨论的。不过以我所知，现在很多都还在新创的就是构想的这个阶段嘛。我之前有看到什么把核废料放在钻石里面让它逐渐输出电力啊等等，但是目前这个都还没有上转。 对， 对，我想这个能源是未来，就是我们都会一直去想到这个东西，能源要从哪里来。当然当然当然。那还有没有别的能源啊？有很多啊，但是我是觉得储能技术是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储能跟节电。因为其实我们在离峰的电力一定是够的，对。现在是说尖峰怎么样去做调配嘛？对。对，那像去年总统梅黑客松有一个冠军团队，就是智慧电表。对。那他透过智慧电表一分析，其实你家里就不用特别再装就是电力量测的装置，他就会告诉你说，哎，在尖峰的时候
是冷气机呢，还是电冰箱呢，还是暖气机呢，在那边耗电，那你可以把它改成就是能源效率比较高的，或者用一些其他别的方式来使用。那像这样子的做法，对每个个人来讲，他立刻就省到电力，不是三四年之后才省钱，是可能明天就开始省钱，所以大家也比较愿意去做行为转换。那像智慧电表也是，就是节能跟储能里面很重要的一个角色。已经有了吗？有，现在这是已经现成的计划。哦，所以智慧电表是我们可以去申请，然后请他来家里安装。是、哦嗯、它应该是在家户外面就可以，不用、哦、对，不用改家内的电器。哦，这个我觉得好，对对，研究一下，谢谢，谢谢。好，想你还有问题吗？你相信有外星人吗？当然有，像那个在有一个叫国际太空站。就是离地球不太远的地方，有很多的太空人在那边进行实验等等，那个就是外星人了。按照定义，在地球外面的人就是外星人，对，是外星人。嗯，所以未来如果你有兴趣，就是去火星什么，你也可以变成外星人。嗯，好，谢谢。可是外星人的定义不是外星人，然后台湾，然后我们就说，这个人是外星人。嗯。不是这样，也可以外面星球，就是你在这个星球外面的人，对，叫外星人。可是如果是外面星球的人来到台湾，他也叫外星人。就是当然都可以啊，就是他外星人算很多。对，就外星人就是也有很多的可能性。我们未来如果在火星那有人类的社群开始在那边繁衍，那很可能他演化的方向也会跟地球上的人，随着时间过去慢慢不一样。所以第二文明是现在就已经、现在有很多人都觉得说，对对，我们文明是在地球是文明的摇篮嘛，但是不能一直待在摇篮里面呢，总是有一天要走出摇篮。对，那所以我想是很多人很认真的在想火星的事情，或者是半人马座嘛，也有一个跟地球好像有点像的行星这样子。可是应该到我们的年纪都还不可能这样出去哈。是地方可以让人们居住着的。对啊，嗯。只是还没发现。对，或者有些发现了，但是我们还没有准备好过去。或是已经发现，只是太靠近黑洞。这也有可能，对。其实这是我们的航行技术，就像当时造船的那个技术，或者是在船上对时的技术，都要发展到一个程度，那才能比较好的去别的地方，这样。谢谢。不好意思，我想再回到刚刚那个电影的事情。因为我反应比较慢，我这个没那么聪明。但是我刚刚在一直在思考您刚刚说那个，就是用跟你说什么像风一样的男人那种，像风一样的人，像风一样的人，那是日本地方创始的一个讲法。对，就是说他可能是比较不拘束于特定在哪个地方，但是他对那个地方是有感情的。但是我要怎么让，就是这个想法是给我很新，但是我要怎么让这些人 include 在这个东西里面？对，送你啊！哈哈哈哈哈！啊，好哎，棒哦！对，这是我们一个青年咨询委员的著作，因为我有电子版，而且我很少看纸本，所以放在这边等于是摆设，所以就送你。谢谢你，好棒哦！谢谢，好。这好棒哦！谢谢你，我会慢慢的把它看完。没问题。啊，好的吧。也欢迎直接跟作者联络。哦，好啊，好啊，谢谢，好。那我回去好好研究一下。好。谢谢。谢谢。谢谢，那要合照。谢谢你们的时间。OK。真的。